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您收看我的频道。和9月相比，10月的秋燥更加明显，大家一定要多吃一些时令果蔬，给身体补充水分和营养。说到水果，这个季节的应季果可真的不少，不知道大家都爱吃些什么呢？我每次去水果店，看到有不常见的新品种或者网红水果，总是忍不住来上2斤尝个鲜。但要说最常买的、最离不开的，还得是常见的苹果。苹果能成为水果界的平民明星，不是没有道理的。除了它的价格实惠、好保存之外，营养价值更是不容小觑。一天一苹果，医生远离我，他这个说法可谓深入人心。吃苹果到底哪些让人意想不到的好处？秋天又有什么美味新吃法呢？每天一个苹果，好处多多。苹果被称为水果中的全科医生，是当之无愧的长寿果，对我们的大脑、骨骼、肺、心、脑血管都有好处。它第一，可以保护血管。苹果的果胶有助于降低胆固醇，保护血管弹性，还含有酚类物质、黄酮类物质，这些活性物质可以抑制血压升高的血管紧张素转换酶，有助于预防慢性疾病，比如心血管疾病、冠心病，降低其发病率。有研究表明，老年人群吃70克的苹果就能降低40%的心脑血管疾病风险。第二，调理肠胃。苹果中含有鞣酸、果胶、膳食纤维，有止泻和通便的双重作用。鲜苹果通便，煮熟的苹果果胶软化，能吸收细菌和毒素，缓解腹泻。第三，润肺养胃。苹果具有健胃生津、润肺的功效，多吃苹果可以调节炎症反应，改善呼吸系统和肺功能。第四，保护骨骼。苹果富含微量元素硼、柠檬酸钾，有助于提高骨密度，预防骨质疏松。第五，辅助控糖。别看苹果吃起来甜甜的，却是低升糖水果，热量也不高，而且它富含铬元素，有助于激活胰岛素。那什么时间吃苹果最好？有一个说法叫早上金苹果，晚上毒苹果。这个说法科学吗？其实从营养价值上看，不管你是早上吃、中午吃还是晚上吃，苹果的营养价值没有变化，没有早晚的限制。特别是现在秋天，吃煮熟的苹果，肠胃会更舒服。因为天气凉了之后，有些人的肠胃不好，直接吃生冷的水果，容易胃不舒服、拉肚子。如果吃煮熟的苹果，它对我们的肠道刺激会更小，纤维素也会变得更加柔软。今天分享一个苹果山楂红枣汤。这是我之前看电视节目，有一个营养专家推荐的做法。秋天煮上一碗热乎乎的，又酸甜开胃，还可以刺激食欲，助消化，健脾补血。准备半个苹果，重量为50克，切成薄片，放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20克干的山楂。山楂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可以活血化瘀。山楂具有活血化瘀的作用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。在中医药中，山楂经常和其他活血药材搭配使用，对于淤血引起的疼痛、血栓等问题有一定的疗效。第二，理气消滞。山楂具有理气消滞的功效，可以缓解胸闷、腹胀、食欲不振。在中医理论中，山楂被视为一味消食药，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增加消化液分泌，改善消化不良、胃胀气、食积等问题。第三，降脂减肥。山楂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、
花青素等具有抗氧化功能的活性物质，在中医理论中被认为具有降脂减肥的作用。山楂能够促进脂肪代谢，降低血脂和胆固醇的含量，对于预防和治疗高血脂、高胆固醇等问题有一定的疗效。第四，调节血压。山楂具有一定的降血压作用，可以平缓心脏的搏动，调节血压。在中医理论中，山楂可以用于治疗高血压、心脏病等心血管方面的问题。山楂洗干净之后，直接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20克红枣。红枣的功效，第一，可以保护肝脏。实验研究发现，红枣中的果糖、葡萄糖等成分可以升高血清白细胞，提高血小板数值，保护肝脏。所以红枣作为肝炎和肝病患者的辅助食物。第二，可以美容祛斑。每天用红枣大米煮粥喝，可以滋润气血、美容养颜，对于面色萎黄、皮肤干枯、色素沉着等问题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可以增强人体免疫力。红枣含有大量的糖类物质，主要为葡萄糖，也含有果糖、蔗糖以及由葡萄糖和果糖组成的低聚糖、阿拉伯聚糖以及半乳醛聚糖等。我用的这一个是免洗的红枣，把这个壳剪下来，然后把红枣肉剪成小块。处理好的红枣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2朵新鲜的玫瑰花。玫瑰花的功效，第一，美容养颜。玫瑰花含有丰富的维生素，能够消除面部色素沉着，有改善肤色的好处。玫瑰花茶还是减肥的佳品，可以起到瘦身养颜的功效。第二，可以疏肝健脾。玫瑰花茶对于肝和脾都有调理的作用，具有和胃养肝、疏肝健脾的功效，同时还有助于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，利于排尿、加快代谢，起到降脂减重的好处。玫瑰花把这个花瓣撕下来，然后用水洗干净。洗干净的玫瑰花瓣控水捞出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苹果、山楂还有红枣先放入锅里，再加入600克清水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小爱心吧，非常感谢。煮好的这个苹果茶，再把玫瑰花瓣放进来，再煮个1到2分钟就可以。煮好的这个花茶我们盛入碗里，就可以直接食用。这一个苹果山楂汤我都给家人煮过很多次了，很受欢迎，特别是小孩和老人，喝完之后再吃饭，胃口都好了不少。可以根据个人口味放适量的冰糖调下味，或者红糖，糖尿病的人就不要加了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